娱乐频道综合报道，中国女星李小璐与演员贾乃亮结婚五年，两人育有一女小甜心。去年李小璐被爆出轨嘻哈歌手 PG1 就此身影消失一个半月的她，却在小年夜一连 PO 出三张美少女战士一家三口合照，疑似暗示与贾乃亮复合，引起网友一片热议。李小璐在小年夜连续 PO 出美少女战士女主角越野兔和男主角地场卫，两人一起抱着女儿小小兔的温馨照片引发外界遐想。不过因为李小璐在出轨事件后曾在微博抒发心情，爱了就爱了，不要猜疑，散就散了，不要诋毁，我们不为伤害而苟活，毫无悔意，当时被网友骂翻。这次他在过年期间 PO 出美少女战士一家团圆照，疑似在暗示与贾乃亮复合，一家三口温馨团聚，让人看了超傻眼。网友不满纷纷留言脸皮真厚，说自己是美少女战士，出来认错道歉吧，开什么玩笑。不过还是有一票铁粉相当支持李小璐，鼓励他一家团圆就好，希望你们幸福。出轨事件后李小璐神隐一个半月，在小年夜疑似复合贾乃亮，翻摄自李小璐 IG， 李小璐 PO 出美少女战士一家温馨合照被网友骂翻，翻摄自李小璐 IG。